嗨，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要来谈一个非常重要的话题，就是 Data-Driven Marketing 数据驱动行销。到底数据驱动行销是怎么一步一步进化的呢？说真的，这行销啊，从以前靠感觉到现在完全看数据，你可能不知道新的40年间发生了多少故事。今天咱就用个时间线的方式带你快速了解一下它的演变史。先说1980年代，那时候电脑刚开始进入办公室，企业才刚学会用资料库来存顾客资料。你能想象吗？那会儿的行销方式就靠知道你的名字、地址，还有你是问卷调查上提你喜欢什么东西，这就已经够酷了。当时企业会把顾客资讯全都记录下来，像是买过什么产品、地址、电话号码，全靠资料库来管理，然后利用统计方法将顾客依购买行为、偏好或人口统计特征进行市场细分，针对不同群体制定行销策略，又或者透过 RFM 分析最近购买时间、购买频率，进而识别高价值顾客，预测其未来购买行为。之后就很直接给你寄广告信，告诉你这产品多棒，然后希望你能购买。当完成了这次的推广活动后，就会收集成效数据，了解在什么地区投放那一类的广告信件最好，从而优化下一次的宣传活动。读者文摘当年就是使用这个方法做资料库行销，使订阅率达到了高峰。当时每月的发行量曾高达1800万册，读者群接近1亿人，成为当时最火的杂志之一。到了90年代，互联网的出现让 database marketing 销有了新的突破。这个时期最具代表性的技术之一就是网站开始使用 cookie。让我来解释一下，当你第一次访问某个网站时，网站会将一个叫做 cookie 的小档案传送到你的浏览器，并储存在你的设备上。这个档案里面记录了你的偏好设定，比如你是用中文还是英文，是否登录过等。当你下一次再访问这个网站时， cookie 会把这些资料回传给网站伺服器，网站就能根据这些资讯提供个性化的内容或推荐。更厉害的是， cookie 还能追踪你曾经访问的页面，点击的连接，深入了解你的兴趣和偏好，让行销变得更贴近你。这个时期一个非常重要的先驱者就是 Amazon。 1990年代末期， Amazon 开发并实施了当时革新性的推荐系统，基于物品的协同过滤算法。这个系统能从海量的商品中根据顾客的购买记录和浏览行为，为他们推荐可能感兴趣的商品。该推荐系统能够及时更新推荐结果，提升了顾客的购物体验，还显著增加了亚马逊的销售额，令亚马逊在数据驱动行销领域处于领先地位，对后来的电商和行销策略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你看，数位化时代的开端，行销已经开始结合技术进行精准化、个性化的转型，而这仅仅是个开始。进入2000年代，一个新词诞生了：大数据。根据道格拉尼和 IBM 等公司提出的定义，大数据包含了5个 V。 第一，大量的数据，这些数据已经超出传统资料库可以处理的范围。第二，数据的生成和处理速度非常快。第三，数据来源多样化，包括结构化、半结构化和非结构化的数据。第四，数据的真实性和可靠性，最后 veracity 从数据中提取出来的商业价值。这5个 V 就构成了大数据的核心。这些数据像漫天的星星一样，多得数不清，而且真的可以说这些数据是挂在天上的，因为云端运算的出现改变了一切。在这个满天星星的数据世界里，有2家公司悄悄崛起，并在未来20到30年内深远影响了整个广告业，他们就是 Google 和 Facebook。 Google 在2000年推出了 AdWords， 2003年推出了 AdSense， 而 Facebook 则在2007年正式推出了 Facebook 广告。从这一刻开始， Cookie 就不再仅仅是用来记录你去过哪些网站、提供登录信息这么简单，而是进入了第三方 Cookie 的时代。这些 Cookie 被放在你的浏览器上，从此开启了精准行销的时代。第三方 Cookie 可以追踪用户在不同网站上的行为，为广告商提供数据支持，根据用户的浏览记录和兴趣展示相关广告内容。这大大提升了广告的效果和转化率。随着 iPhone 和 Android 手机的推出，移动互联网的普及开始了，人们使用手机 App 和社交媒体的时间越来越多，而对于广告商来说，数据库里又多了不少新的内容。其中最重要的一项技术是 IDFA 和 AAID， 每部手机都拥有一个独特的 ID， 用户在不同 App 里的行为会被传回广告主，这让行销变得更加精准。每天甚至每秒钟都有成千上万亿的数据传送到 Google、Facebook 这些公司里去，这些数据的量实在是太庞大，传统的统计方法根本无法处理。所以在这个时候 AI 出现了，
通过深度学习、演算法等技术，能够极快速地处理这些数据，并用来实现个性化的广告推送。简单来说，大数据的时代就这样开始了。随着数据的积累和技术的进步，从 Google 和 Facebook 开始，行销的世界已经彻底被改变，成为一个靠数据和技术驱动的精准广告时代。在这段影片里，我们聊了从 database marketing 到 data-driven marketing 的整个演进过程，现在帮大家整理重点。首先，在资料来源上， database marketing 用的是静态数据，主要来自企业内部，而 data-driven marketing 用的则是动态数据，既有内部的，也有外部的。分析技术上， database marketing 用的是传统统计方法， data-driven marketing 直接把 AI 机器学习用的飞起。决策方面， database marketing 是根据历史资料来做决策， data-driven marketing 直接用即时资料和预测模型走在前面。行销方式呢， database marketing 比较偏向群体行销，而 data-driven marketing 就是主打个人化，把每个顾客都服务得清楚明白。为啥会有这么大的变化？主要有几个关键点。第一，数据量爆炸性成长，从以前只有简单的客户资料，到现在涵盖了各种行为数据和兴趣偏好，数据多得离谱。第二，技术进步，以前顶多就是统计表，现在大数据处理 AI 全都用上了，工具升级带动了整个模式的变化。第三，市场需求，客户现在要求高了，不仅要个人化，还要及时回应，企业为了抢客户，只能跟上这个节奏。说到这儿，可能很多中小企业会问，想做 data-driven marketing 怎么着手？其实核心是先搞一个资料收集系统，为 AI 提供基础资料。例如网站数据可以用 Google Analytics 去看访客行为、跳出率、购物车放弃率这些关键指标。再例如社群媒体可以用 Hootsuite Insights 这种工具去看 Facebook、Instagram 上用户的互动，还有 CRM 系统像 HubSpot 这种可以把客户记录、联络方式全收进来，甚至是问卷调查也是很好的补充资料来源。数据有了，还得分析才能变成洞察。这里可以用 Google BigQuery 或 Power BI 来做资料的视觉化分析，甚至整一个 ChatGPT API， 直接嵌入自己的系统里，理解客户的问题，快速做出回应。这些数据怎么用呢？有几个典型场景，像是做市场区隔，用 AI 做 RFM 分析，区分出高价值客户、忠诚客户和有流失风险的客户。再比如做顾客洞察，透过 AI 去看历史数据，预测客户的下一个购买行为是什么。自动化行销也可以用上，像是 Mailchimp 这种工具，可以根据客户行为，例如他们看了什么页面，有没有放弃购物车，自动触发个人化邮件。聊天机器人也很有用，像是 ChatGPT 或能及时回答客户问题，甚至引导他们完成购买。还有 AI 驱动的内容创作，这特别适合吸引潜在客户。再进阶一点就是预测行销，例如用 Google Cloud AutoML 或 Tableau 预测销售趋势，提前做好促销或库存准备。如果是刚开始，可以从简单的步骤做起。第一，先明确目标，例如提升网站流量或提高客户转换率。第二，选一些简单好用的工具，像是 Canva AI 或是 Mailchimp 的免费版本。第三，先从小范围试点，例如选一个产品线或是客户群测试里。第四，根据回馈数据不断优化策略。总结一下，从 database marketing 到 data-driven marketing， 虽然听起来像是概念的升级，但其实就是企业为了更快、更准地满足顾客需求，不断提升行销效率的结果。特别是对中小企业来说，掌握这些想法和方法，真的可以让业务更上一层楼。